是。好嘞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小杰斯。你们今天有什么想问的可以问杰斯。啊，任何尺度的问题 ，Come on， 来，麦近一点，麦近一点，哎，我们扣不到啊。我们时间只有五分钟，老师们抓紧问，不好意思，快点。他今晚间就是以就是首次曝光自己这个首新专辑，然后有八首歌嘛，然后看你在那个现场的时候一边听一边在跳，对自己在这样一个场合听到那八首歌是种什么感觉？我真的迫不及待想快点让大家听到我准备了很久的八首我的心血吧，对，然后想快点让大家听到。然后所以我在播放的时候也非常就是兴奋。嗯，然后刚刚有粉丝就是听过你在现场唱歌嘛，然后说你是行走的 CD， 然后甚至说你是吃了 CD， 所以你对这个粉丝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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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觉得就我挺享受的，就可以唱到我最新的单曲 Bullet to the Heart， 就蛮开心的，可以唱，也没有什么吃 CD 了，就在享受舞台。嗯，那因为今天那个爆科技也是上了热搜嘛，所以你之前没有爆过狗？其实没有，有爆，但是没有爆过，就没有整个爆起来过。然后就是很大只的那些狗狗，然后也没有一只狗狗是。会这么抗拒，会看得这么抗议，对对，所以就蛮可爱的吧。他的名字叫小智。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让你去抱那个柯基的话，你会怎么抱？再抱一次啊？这么抗拒就不抱了，对，所以就对。好，时间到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没事，再来几个吧。有什么的？任何。夏尔最喜欢什么品种的狗狗呀？不好意思。夏尔最喜欢什么品种的狗狗？我，柯基，真的很喜欢。对。能跟这八首歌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故事可以跟大家分享？其实八首歌呢，里面，就是八个感情嘛，通过痛苦感到的八个感情，然后也有一些就好像刚才发的单曲 Bullet to the Heart， 肯定是我很爱你但我又恨你，又虽然知道很累又很大压力，很痛苦，虽然知道自己在受苦，但是因为实在是太爱这件事了，所以还是选择因为热情去坚持这个去做这件事。然后还有其他歌曲，就比如说受到痛苦了，可能把这个东西，把这个感觉，化成动力，去更加的努力去做这件事。就很多不同的，还有一些歌曲就可能很简单的，就是受痛苦了就可能埋怨，就八个不同的我自己的感受，但我希望听众听到这首歌以后也可以，凭着自己的经验，自己的感受，去有一个空间让他们自己思考吧。嗯，所以你是八首歌是自己的感情经历吗？也不是，就可能除了感情的话，就可能自己的对任何事的在人生中，就活到今天25岁，可能有一些时候以前也经历过，受到痛苦的时候就可能就开始埋怨了，然后也可能有些时候受到，但最后还是坚持一个想法，就是因为我实在是太爱这件事，没有这件事我生活不了，还是觉得我坚持做到底，有一天可能做到我就做到那一天我不在这个世界上了。因为之前你跌下舞台那个事情大家都还蛮关心的，就是身体没有什么受伤嘛，然后、就是、没有，就是骨头有一点问题，但没有很大的事。那是 OK 的，因为不是好像是已经是第二次摔下舞台，所以平时在舞台上自
自己就没有很注意就是舞台安全什么的嘛，就是为了跟粉丝互动。我都 OK 了，其实也没有，这也不用这么担心，所以我就只是摔了一脚，所以就还 OK。对，嗯，时间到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谢谢